嗨，各位 L 的朋友，我是谁先爱上他的导演徐艺婷，大家好。因为邱泽同时入围了金钟奖两项嘛，连续剧跟单元剧，大家都觉得一定会拿其中一项，就没有想到两项都落空了。然后他很关心邱泽，他觉得虽然邱泽表面说没事啊 ，OK 啊，但是他可想而知，邱泽可能需要一些前辈的安慰，所以就约了一个饭局。然后那天邱泽亮相的时候，走进那间餐厅的时候，因为我不认识邱泽，我虽然跟他的经纪人很熟，给我的感觉一直是个花美男嘛，哈、哦，有气质的花美男，高富帅花美男。就那天走进来一只小野狼，他穿着就是这样子的外套，可是上面全部都是电绣，刺龙刺凤，破破的牛仔裤，然后夹脚拖鞋。然后胡子也没刮，就这样很颓废的走进来的时候，我反而眼睛一亮，因为就是不小心被我看到邱泽真实的面目，而那个面目我反而觉得好有戏感哦。然后可是当时只是想说，哎，有一天可以用这个形象做一个合作，那我们就进行了开始安慰啊什么。安慰的时候就是难免我跟吕学仁会聊到我们这个即将要动作的剧本，经纪人很厉害，耳朵很尖啊，一听什么你们要拍电影，先灌我们很多两瓶红酒，然后就拿出一张餐巾纸，就说哎，现场的来画押，大家都听到了哦，这部戏的男主角是邱泽。我就说可是演一个同志以后会不会担心戏路受限，或者是有一些包袱什么的，他们听说没事，觉得邱泽其实可以往更多元的角色去发展了。演员都是这样子嘛，成长到一个阶段的时候就开始希望能够拿到更难驾驭的角色。其实在有一年金曲奖阿翔有上去颁奖的时候，我就有说哇，阿翔好帅哦，因为以前我对阿翔音乐是觉得说好吵哦，因为我年纪有点大了，对，我后来发现其实可能我比较喜欢老男人，所以他到了一个岁数以后，中年以后，我觉得那个气质的散发很迷人，我常常会不经意看到就会存档说我想要跟谁合作，但那个事情我就忘了。在寻找邱泽的爱人这个时候，我们开了一些名单出来，那我最重视是邱泽的感受，因为毕竟他要跟他演情人，一定要他觉得说哎，这个人我很舒服，我可以揣摩跟他有深深的爱这件事情，包括他要会音乐创作。是邱泽经纪人，又是那个画押餐巾纸经纪人，又说他刚好在看五月天露天的演唱，然后阿翔有去唱，然后他就截了一张那个图给我，就说这个怎么样？我说啊，阿山，我就想到我之前就曾经想过，然后就立刻收集了很多阿山的资料，什么给邱泽。邱泽说：“哦，好帅哦，这个我可以。”那阿山一开始的时候一直以为我要找他是做音乐创作，然后我是再三跟他讲说不是，要找你演一个角色，然后我以为会吓退他，就没想到他说演戏哇。阿山很可爱，他是一个一直没长大的大叔，哎，他心里面住着一个天真的小孩。所以他就立刻又觉得很兴奋了，就说好哦，我可以试一下进入，你们觉得如果 OK 就可以。他非常聪明，然后非常用功，问题就出在太用功了。嗯，他的太用功会变成我们在开拍之前排了一个月的戏，然后还拉了一个月的分镜，这两个月全程参与了，他就这么用功。然后我后来就很后悔，我其实不敢让他参与的，因为他太用功，用功到时候镜头是这样来嘛，哈，然后这边有一颗什么什么，我就发现他开始照顾很多技术层面的事情，然后这个照顾呢，对我来说，我觉得就是那一刹那的照顾，就演员不在当下了，不在那个角色里，他会跳出来变成一个关照大家的人，他甚至连对手演员没有光，他都会把他说哎，你这样会吃不到光，在连续剧里面是非常好的，因为连续剧是操作很快速，但是电影就是希望，尤其剧情片，他希望每一个角色都很成立，观众几乎忘了他叫邱泽或他叫谢颖轩，观众就认为他是这个角色了，所以那个一刹那的出戏，一刹那的不在当下，我觉得是伤害。所以在排戏的过程当中，我就发现这个问题后，就打电话给邱泽经纪人，我就说哎，我排戏的时候碰到一些我想要扭转邱泽的部分，所以我可能会用一个招数叫打落谷底，你们舍得吗？他们就倒吸一口气后说好啊，然后我就说那你们就 stand by 好，应该每天晚上排完戏他可能都需要找你们诉一下苦。接下来排戏的时候他每一次做什么都说不对不好，
所以真的关系紧绷到我觉得他如果不是女的他会回绝，如果不是因为他是好朋友的秋子的话，我也会他揍他肚子，就是两个人关系很紧绷很紧绷。在我们开拍的前一天，我们举行了一个开机酒，就是让所有工作人员彼此认识，然后我就邀他说你敢不敢开机酒结束以后跟我单挑，他就哦好啊，然后我们就回到我的工作室，然后我的工作室不能喝酒，可是我在工作室的大会议桌上拍满了酒，我说你随便喝，他说不是不能喝酒吗，我说为了你开戒，然后就开始跟他恳谈，我就问他说为什么你要这么用功的照顾拍摄的一切，他有一点点好像被抱住浮木，好像被人家发现了他其实无助之处，他当场就开始侃侃而谈，谈他小时候拍戏时候如何的剧组的人会说哎呦会不会演戏啊，从那时候被刁被刁被刁以后，他就告诉自己说我要做一个好演员，经过了十几年有一点根深蒂固改不掉，但他自己也意识到，他意识到以后却没有一个人跟他一样发现这个事情，所以他很惊讶的是在短短的一个月拍戏时间里面我竟然发现这个事情，他有点含着眼泪说完了他小时候辛苦事情，就说他知道有这个问题，他很想克服可是他没有方法，然后我就跟他讲说从明天开拍开始你只要记住一件事情，你不用做好演员，你只要做徐玉婷的演员就好了。我接受到他的承诺以后我压力好大，我每天都要想说答应人家要帮助人家克服这个难题，我到底有没有方法可以克服啊？他因为非常聪明，很多招数啊你用两次他就已经接招，他识破了，又出现那个，所以整个拍摄过程我们都有点像在较劲，所以就发生了前一天会写新的剧本，第二天到现场才给他，再接下来招数就是变成等到要拍了机器都弄好了他定位都走好的时候，我就说这是你的新台词，就是要开机了我才给他，然后这个用两天也不行了，我就开始藏道具，所以你才会看他跟银轩一边吵架一边找打火机，台词都哇很真实的好像很当下的，那因为我把打火机藏起来了，后来他就开始很信任我，他每天都在早上见面的时候他就会说早，就会用那个迷人的电影看我，那个眼神里面就写说你今天要出什么招啊。小弟老师找我去开会，开会出来的时候就看到有一个导演在跟一个女生聊天，准备要走的时候那导演就拦下来说嘿玉婷这个是谢盈萱，我就叮，我看是还要伪装嘛，毕竟我们是长辈要装成说你好你好啊，我看过你的舞台剧，然后盈萱也是装的那个冷冷的说你好玉婷姐我也看过你的连续剧，两个人就装得要命，当天晚上就在脸书上就互加互相告白，我就说我是你的粉丝，就三八起来，他就说我才是玉婷姐粉丝，多爱玉婷姐的戏，你每个戏我都要看两三遍，然后就好想演你的戏，最后就说好好好有机会要合作的时候，他就跟我讲说玉婷姐我还想要跟你讲个秘密，我说什么事，他说我跟你同月同日生，我跟你讲这一招太厉害了，这一招我用过，谢盈萱也用过，我怎么用呢，我是报名屏风高雄分团李国秀的高雄分团的时候要考试，你知道我每一题都答超烂的，后来我被录取，然后我就问老师，我还沾沾自己说是不是我答案写很好，他说烂透了，然后我说那你为什么要录取我，他说因为你跟我同月同日生，但是我就一直不敢讲实话，因为我其实真实生日12月31号，可是我妈妈报身份证的时候报错了，她报成12月30，所以我就一直不敢讲这个事实，一直到我确认国修太喜欢我这个学生的时候才说嘿嘿嘿你被我骗了，结果盈萱跟我说他同月同日生，你知道这个记忆完全不会抹杀，所以当时我要找刘三连的时候我们跟投资方讨论，那我知道盈萱的年纪未大，但是我觉得盈萱的表演是可以成就，而且现在的人都比赛年轻的，所以我觉得肢体比那个外表的老态还要重要。其实我坚持盈萱还有一个原因，我觉得一般人对秋子的演技是有一点质疑的，觉得说连续剧的演技在电影上面可以成就吗，就是大家知道他演技不错但是要很好好像大家就会迟疑了，可是盈萱的演技大家是说哇女神剧场女神演技派的，所以我其实有点故意找一个剧场女生来跟秋泽对决，去让你看看完全不相上下，而且他们不同的表演系统是可以成就在一个空间里面，而你觉得他们成立的，
但是其实很辛苦，因为吵架是很有很大的能量嘛，以及我你知道拍电影就是好几个镜位，就是哦狼的、松的、特写的，然后还要补一个其他角度的什么，所以每一个镜位几乎都是十次起跳。可是吵架其实真的不能说麻烦你从第三句讲到第八句，我们现在只要吵这一段，因为你前面没有累积它那个能量点，所以每一遍都是从头到尾，从头到尾。所以吵架戏每一场拍完，尹逸轩跟邱泽都是瘫着的，都是呛掉的，而且还得今天一定要拍完，因为明天能量可能就不一样了。尤其是小朋友一起加入的时候，邱泽又跳上沙发，尹逸轩又要拉拉扯扯什么，哇，真的是就是呛在那边。但是他们自己知道很过瘾，虽然呛在那边傻傻傻笑，然后就说怎么样，喜不喜欢？他们就会说。好爽啊！我努力做个好太太、好妈妈，凭什么连保险金都不是我的？跳，跳就跳！整，你要不要考虑一下，带你儿子去庙里面保魂，然后回家干台湾奇案，不然我就报警。